你知道吗？在日本江户时代，有一部非常受欢迎的戏剧叫做《国姓爷合战》。这部剧是由一位名叫近松门左卫门的剧作家创作的，他以明朝的海洋英雄郑成功的生平为基础，创作了一个充满冒险和英勇的故事。在剧中，郑成功的角色被命名为和藤内，他是个在日本出生的英雄。故事讲述了他回到中国，与甘辉结盟，共同打败了鞑靼，恢复了明朝。最后和藤内改名为国姓爷郑成功，他们成功地打败了反贼李滔天，复兴了明朝。这部剧在日本非常受欢迎，因为它充满了异国情调和冒险的元素，而且这部剧也反映了江户时代日本人对于海外冒险的期待和想象。有一些学者对这部剧进行了深入的研究，例如佐藤章的论文认为，国姓爷合战不仅讲述了复兴明朝追求恢复公共秩序的故事，也描述了个人的命运纠葛。另一位学者信多纯一则指出，国姓爷合战中和藤内与甘辉的关系脱胎自摇曲的龙虎。最有趣的是，井上厚史认为国姓爷合战中隐藏了一个重要的信息，那就是中国与日本是对等关系。这个观点在当时的日本是非常新颖的，因为在那之前人们普遍认为中国是主，日本是从。总的来说，国姓爷合战是一部非常有趣的剧作，它不仅讲述了一个充满冒险和英勇的故事，也反映了江户时代日本人对于国际关系的新观点。然而这部剧的影响力并不仅限于日本，在江户时代，日本实行了长期的锁国政策，与外界的交流非常有限。然而国姓爷合战这样的戏剧却能够让日本人了解到外面的世界，尤其是中国的历史和文化。这部剧的影响力也体现在他对日本历史观的影响上。在剧中，郑成功被描绘为一个英勇的英雄，他的行为和决定都是为了恢复明朝的统治。这种对于历史的解读与当时日本主流的历史观有所不同。在那个时候，日本人普遍认为中国是亚洲的中心，而日本只是中国的一个边缘地区。然而国姓爷合战却将中国和日本描绘为平等的两个国家，这无疑对日本的历史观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此外，国姓爷合战中的郑成功形象也对日本的殖民政策产生了影响。在日本殖民统治台湾的时期，郑成功被塑造为日本与汉族融合的象征，通过学校教育正当化对台湾的殖民统治，这一点在蔡益达的研究中得到了证实。总的来说，国姓爷合战是一部非常有趣的剧作，它不仅讲述了一个充满冒险和英勇的故事，也反映了江户时代日本人对于国际关系的新观点。这部剧的影响力深远，无论是在日本还是在其他地方，都留下了深刻的印记。